敢相信吗？科学家竟然让3000多年前的木乃伊开口说话。我们一起来听一下来自3000年前木乃伊的声音。这个木乃伊是古埃及的牧师，他的名字叫内西门，生活在公元前1099年。根据科学家们的研究，该木乃伊死于50岁，患有严重的牙龈疾病，但是他的下颚骨和喉部组织发育保存良好。科学家们利用 CT 扫描仪和 3D 打印技术再现了他的声音，并且在他的棺材上还刻着一段铭文，希望自己的灵魂能得到永恒的寄托，死后可以与神对话的愿望。内西门希望自己的声音在往生之后还可以被人重新听到，以便得以永生，也让我们有机会直接聆听到来自3000年前古埃及牧师的声音，而同时也是在某种意义上实现了内西门这位牧师自己的信仰。